安。今仔日来我就真有感觉，因为每一个教育讲台对伫阿无术教这年间，大概伊拢会去我遐，伊嘛讲叫我来咱遮，所以遮尔济，咱大家大概是真熟悉，特别本身嘛是屏东人，咱中间嘛有真济遮长辈，可能是真细汉就看我大汉。 所以每一个教育讲台大概没有第二选择，我拢会来问咱来理解教会，因为有感觉亲像转去家己的所在。但是我真袂爱，马上毋爱转去民和教会，迄是我的无会。因为第一，迄个大概牧师人讲，你到民和教出身的，所以你爱讲2场，所以透早7点就爱讲道，10点就爱讲道。因为我本身真够紧张啊，大概若要转民和教讲道，我迄面也无啥分别。 拢4点就起来，就开始伫遐直行。虽然民和教是我出身的母会真熟悉，但是去尔拢一直爱去讲台咧行咧伫遐安尼用的安尼因为真正是一场，特别遐有较济是对伫我细汉的时阵看我大汉的。讲到有感，其实我准备到入面大概拢是3个月前，知影要对教会讲道，我就开始来咧想讲我要讲啥。 将近3个月前，当我教育讲台，我过来伫来教的时候，我就是想讲我要讲啥。当然对伫灵修，所以看一段圣经，嘛咧想讲要有啥物题目。今日要甲讲题目就是有感。伫无偌久之前，阮祖囝大汉祖囝读大学，阮这大汉祖囝甲妈妈真像，无论是身材、讲话、思想，也是。 逐点和伊的想法拢甲妈妈真像，是很低调的人，伊极其低调。有一摆，我讲爸爸，我今仔做一个真趣味的代志。讲啥物？伊讲伊伫屏东火车头等着人咧运更新，伊就来讲，免啦，你分互别人，我信耶稣的安尼我信耶稣，你分互别人。迄个人就问讲，你信耶稣，你就一个教会做礼拜。伊讲我伫李干教会做礼拜。 伊讲你讲教会的牧师叫做吴志林牧师呢？你敢捌？伊讲有我捌伊啦。了后我就问讲，你是哪？我讲阮爸爸。阮爸爸，我感觉讲我会互你闹开。所以伊安尼伊毋敢讲。到即阵去读大学，当然伊有参加团契，有参加社团。有几若届机会，人就来问讲，我感觉你足受PK 啦。 你足是牧师囝嘞，安尼啦，伊讲多谢你。到即阵，伊读到大学几啊年啊，伫遐头前头讲有真侪人毋知伊是牧师囝，当然伊是非常低调的人，所以即个查某囝其实互我真放心啦。我从高中时我就讲，你若要读大学读如何，因为见世面，我是安尼。结果伫差不多几礼拜前，伊转来时阵讲，爸爸，我互你看一个物件。 阵摕手机囡仔手机拢比咱大人较好诶。就摕我看阵试咧看我看，我看着是头一句来讲，嗨啊，你搁袂爱关啊？结果迄张相片就是伊诶正面徛林非凡，倒边徛陈伟霆。你当时熟悉着因啊？爸爸都前2礼拜我斗阵办活动伫仙台办活动都熟悉着，大家都伫遐起哄叫我甲伊翕相，我就伫遐甲伊翕相。 伊迄阵转来时阵，毋是别个时间，拄啊是学生公检伊看伊的时阵。其实我看你时阵，我无想着讲我的祖囝伊是足掂的人，我无想讲伊会走伫遐去。但是心中真紧张。当伊迄阵转来伫厝里，了后迄几工伊就答我讲爸爸，我想要去看伊。我讲你毋是后礼拜要考试啊？考试了再讲。因为阮这祖囝到学馆足够紧张的。 但是伊就甲妈妈讲，妈妈佫走来讲，伊想要去看伊。其实我嘛同意，但是我来讲袂使，我袂使。你考试考了再讲，因为伊24年前，我妈妈去台北，我妈妈去后去在扭着，伫遐即到尾我有休开去，但是阮另外一个学长无休开去，从入去来咧讲甲。 虽然我无讲着，但是迄种的荧幕伫我的脑海中已经经过24年，我永远会记得迄种情形。
我记伫礼拜末，我送伊就坐火车去哩，我搁来讲毋通去，我讲你毋通去。了后7点外了后，我看新闻，我看到学生攻入去行政院，了后我搁看到遐个政报警察出来，了后我看伫电视底下讲，请记者先生离开，请记者先生离开。我就知影，我无顺讲要讲啊，要讲啊，这是阮以前的经验啊。所以我赶紧敲电话互阮组囝，我讲你遮伫倒？伊讲伊得要到学校啊。我考等学校就好，你毋通出去，因为怎啊要讲人啊？伊讲我真诶啊，真诶讲人，我真正会，因为怎啊要叫记者离开，要叫这个记者离开，就是惊记者去翕着，迄就是开始要讲啊，你毋通去。当然阮组囝伊真正无去。有影咱相信，咱看着翕的，真正有讲。了后，隔工透早起床，阮组囝家己搁敲电话互我，讲爸爸我要上去了。我讲好，你去。迄几暝大概我拢咧顾电视啊，特别到暗时拢咧顾电视。我无虽然真少看电视，但是迄暝大概看电视看片较晚。我看我1点伊看我2、3点。其实我无算足少看电视，伊平常时感觉讲电视是毋好诶物件啦。伊感觉电视常常拢报负面的，强害我们的身心。其实伫遮个过程中间，心中有真侪真复杂。其实我嘛是我的囡仔去。其实当我看到伊甲林非凡、甲陈伟霆去上时阵，头一个迄种惊吓有啦。但是另外一方面，我嘛感觉其实咱爱去哩啦。而且囡仔去哩真正为着咱。侪侪大人，咱感受有侪侪考虑，但是伫因的理想性中间，为着因的未来，其实因咧做因应该所做的代志。而且过程中间，其实我相信咱真侪人拢有感觉，无论咱是毋是有去哩，咱的囡仔是毋是有去哩，了结果到煞了伊转来，当然有分享真侪代志。有一项，伊过来讲，我爸爸我伫遐嘛经验着足侪。伊讲去的时阵，伊讲看着遐尔侪精彩。伊讲从来毋捌看过遐尔侪精彩。伊讲，但是我嘛看到真侪学生，嘛看到一寡牧师，一寡咱救了教会的人，拢坐伫迄所在。伊讲，伊嘛伫迄所在，其实足惊。伊讲暗时咧困都惊甲皮皮喘。因真正惊，但是伊嘛感觉因逐日咧付出伫遮物件。了后伫遐讲时阵，伊讲，我搁安尼食啥？爸爸，我食偌好咧。我讲食够好哦，伊讲遐物件有够济，你若要食，随时拢通食，食有够好，搁拢会提供。我讲安怎？伊讲有一暝伊困到1点巴肚枵，就当做4、5招招咧去食泡面啊。结果即阵准有一个乌鸡送，有一个乌鸡送准挂一包卤味来啦。讲学生同学，恁食迄无够营养啊，我遮有迄个卤味互恁食啦。我准拍开去就摕互因食。结果因无拢做囡仔，搁半夜1点虽然都伫日群中间但是伊毋敢食，惊讲内底毋知有粒啥货无毋敢食啦。结果毋敢食了后，讲迄后壁看我无食，斗骂呢，斗养呢，讲我是咧惊啥？我遮支持恁呢，无我食饱死人，暗时点外买卤味来遮创啥？了讲，但讲袂好，阵逐个拢加减食安尼慢慢加减食看食了若无安怎，则继续食安尼啦。当然，我相信伫遮过程中间，伊心中嘛有一个惊吓，但是伊伫迄个中间，了后过来讲，我了后几工考试，我食着一个我从来毋捌食过物件。我啥？伊讲人落来分迄个分肉包啦，分肉包。我就10块讲啦，我今日迄肉包计算数我学生分的。伊讲毋是啊，爸爸你讲知？迄肉包鼎泰丰的呢。我食遮好。当然，咱会感受到的是讲。伫这过程中间，其实有侪人咧支持，侪人有无共款的方式来支持你即种的物件，因为伊有特别的感动伫这中间。今日看即段经文，我相信咱拢真熟。一个好野人，伊伫伊的生活中间非常的富裕。圣经记载讲，伊是穿紫色的衫，甲穿幼队布，迄是极其贵的衫紫色伫因当时是君王、王亲贵族所穿的。幼队布就是非常好的物件，非常好的衫。甲普通人穿的粗布粗衫来讲，迄是袂当讲一啦。
若要用来讲，可能普通人所穿的，就是一个 T 恤，就是一个真普通的衫裤，但是伊所穿的可能是一领一束本来10万。迄对伫当时的人来讲，可能伊一世人无啥可能穿着一领。但是咱看即个好野人，伊生活就是安尼。大医圣经讲伊车花宴乐，即车花宴乐伫原文中间是讲哈，伊所食的物件，伊所食的物件拢是经过设计过的，毋是凊彩食啦，是料理型的啦。即表示讲，无论伫伊的穿衫，是伊的食本中间，其实伊拢是享受着一流的生活。但是咱嘛看到，伊讲有上次有一个人叫列撒罗去食。咱若注意看，伫耶稣所有的譬如中间，干若即个人有名，但无讲一个人一个啥物货安尼若名，但是干若列撒罗即个人，伊特别有名，伫譬如较有名。其实即有特别的意思，因为列撒罗意思就是上帝所帮赞的，也是讲上帝是阮的帮赞。但是即个人竟然有遮好名，但是生活是真歹。伊讲伊互人带到啥物货？带到即个好野人的门口，了伫遐5万会当食着好野人家老落来的面包，会互带伫遐来，表示家己可能无行动能力啦，所以才互带来伫迄所在嘛。而且有狗来治伊，这表示啥物？因为伫以色列人中间，狗是无清气的物件，咱来看利未24节就知影。但是伫这中间，竟然伊是甲狗同级的，伫遐食主人家老的物件。其实较正确来讲，其实毋是家老人，是主人无爱。因为伫当时的人，到伫现今，咱若有机会去伫中东去以色列，我甲副校长捌共去以色列。因遐食物件咱拢习惯掠鸡掠签啊，因食物件因为大白饼，伊大概就是用一块了，咱滚一个做了，咱食咧安尼尔。我咧买出来就阮一做了安尼像咱讲蒜头豆油安尼混咧安尼食尔。伫咧生活大部就是安尼啦。但是好野人咧，混落时阵手会割着对无？割着了安怎用迄面包搁切咧？对着好野人来讲，伊的生活是遮尔啊奢华。但是咱相对一个宋乡人，像列撒罗，因竟然是爱人七手无碍的物件，迄成做伊上主要的粮食。所以伫圣经中间继续讲落去了后时阵，咱看到当现况的世界安尼，到伫来世中间死了后世界时，咱看到一个无共款的现象，互咱看到即个列撒罗伫阿伯利海的怀抱伫遐得到安慰。但是即个好野人，伊竟然是伫阴间中间，伫火焰中伫遐咧受苦。咱看真趣味，即个好野人无问阿伯利海讲 why， 问讲为虾米哪会得倒摆？但是伊要是伊家己讲，我伫遐真艰苦，伊是毋是会当请列撒罗用镜头尾滚淡薄仔水来凉我的喙齿？但是阿伯利海第一回就是讲，我都因为安怎有亲连结的，互相我都往来。即个好野人，伊搁另外一个要求，伊讲若是安尼时阵，敢有可能互列撒罗4个月去甲我无的兄弟，甲伊讲着我现今情形来警戒伊，互伊毋通亲像我安尼。但是咱看到的，阿伯利海来讲，有摩西甲先知的话，真啊侪因会帮助。若无啦，若有国外较相信。阿伯利海讲，毋是，因若摩西甲先知的话，因若毋听搁死人叫我，伊嘛毋相信。有影咱的心态嘛是安尼，咱常常拢要看着神迹对无？但是真正神迹发生的时阵有当时咱嘛感觉讲，好像有点奇怪。因伫咱的教育甲伫咱的生活、伫咱的理性中间咱无容易去相信神迹，甚至互咱看着咱嘛无愿意。特别若是有一人来讲，我捌4个月，你绝对来讲你骗我。我真正4个月咱嘛毋相信啦，为虾米？因为4个月这毋是常态嘛，这毋是咱常常经验到的物件嘛。所以咱看到，而且阿伯利海所强调的，就是通过了所讲的譬如讲的，就是有摩西甲先知的话，真啊侪你的帮助。当然，对伫即段圣经中间，无共款的人有无共款的看见甲解说。但是对伫我用有感即两字来讲是，我要讲到的，今仔日即个好野人，毋是因为伊的财富来自第一。是因为伊无有感动，伊互伊的同胞
亲像因所验证无清气的狗共急，伊会当车花压落，但是伊无有好的款待伫伊的兄弟中间的一个。有影，咱人像后壁来所讲，已经有上帝真理，但是面对需要安慰的忧伤，需要供应的欠缺，需要除去苦难，咱若是充耳不闻、无动于衷的时阵，你是有甚物话搁要感动咱？伫即几年中间，我相信咱拢有感受到一寡台湾偏向生活的物件。伫去年的9月，有一个真支持马总统的警察司机，也因为生活的困境，所以自杀。而这中间，伊嘛留落遗书，伫迄个中间内底讲到伊生活的困难，当然对伫即种者有一寡排怨。但是无两天，行政院长、江院长，伊却来讲一段话，因为根据咱国家的主计处、主计处讲到咱台湾去年年尾的薪水，实在比16年前搁较低。但是行政院长伊却安尼讲，伊讲其实这是毋对，因为伊讲其实伫近16年来，咱的薪水是加薪16.5%，16.5%。伊讲的就是讲，因为本来咱一礼拜爱48点钟，2礼拜96点钟的工作，变成是2礼拜84点钟，所以已经减12点钟，所以这就是加薪12%。伊佫讲以前咱的劳工的退休上计是高2%，即阵咱的政府是讲迄个劳保提拨月薪上少爱6%，所以才佫加4%。所以总个加起来，伫即几年中间，咱的政府无形中甲咱的劳工加薪。